30名主席青年志工甲峰会采药芳上岛，台南主席分别伫仁德、静思堂、善化、安平、新营举办当年发放甲围炉，邀请关怀好、照顾好来提前过年。过年的时候会给他一个全年的物资卡。好，让他们可以在过年的时候，买一些东西啊、物资啊，然后可以回家煮一点东西吃，这样子，然后让这个年过得很温暖。当中有安排义诊、义诊等服务项目，还有环保通玩、歌丁 DIY 体验，非常趣味。外口也有小雨单位，会当拣物资载转去厝。即天有一场小型的岁末祝福。除了发送互费红包以外，还有手艺表演等等，相当的精彩。另外，照顾好张先生，嘛特别上台分享受到帮助的过程，表达感恩之意。讲要甲我去厝啊，我嘛真正想袂到讲，佮真正有人遮好心嘛，真正甲我会当帮助足济啊。那时候是只有一个房间，然后张大哥是睡在地上，那其他的，当然大姐她有医疗床可以睡，妹妹她只能睡在一个行军床上面，那是处境是算是很比较，我们来看来当然是觉得是需要协助的。志工队开3个月时间，甲张先生的厝做整修，互因安全舒适的环境。主席用爱小伴，互关怀家庭心灵得到瓦靠。台南新闻台采访报道。